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来到泸州的黎明小吃周屋猪切仔面。那平常今天平日人稍微比较没那么多，假日的时候听说生意很好。那我们进来之后呢，就开始来点餐了。我们点了什么？来油豆腐，这个是粉干，然后呢这是北菜肉，然后这个是三层肉，这个是什么？卤猪，卤大肠头，然后这个是，你这是什么？这个是米苔目汤的，然后我这个是那个意面汤的，那来吃吃看。好，我来看一下，来试吃一下，爱吃，快点喝个汤，好吃吗？很清爽，然后有红葱头，是个卤大肠。好，大家吃吃看哦。